凤山人民欢迎你。咱们这是离开了凤山了，这边有个公厕，这里有个休息的地方哈，有个亭子，就把车停在这里。从这过去应该属于是东南了啊。小狗给它放出来，溜达溜达。车里面比较热啊，离马路太近了，只能把绳子给它牵起来，要不跑到马路上还蛮危险的。这亭子有人来这里休息。哎，水果没吃完呢，一个馒头，很多水果啊。这边山也是比较高大的，他们这边这个地形还比较特别，就是在一个凹槽里面，又会有几户人家。开车猛如虎，开车不饮酒。你又咋了嘛？这离开了5米就开始叫了，你是咋回事了你？那放开你跑到路上去，你看看那车多危险呐，是吧？不危险，我要把你放出来了。你是小狗，你还小，你也不知道这社会的危险性呐，很危险的，知道吧？刚才我还压到条蛇，你跑到那路上去，人家就把你当蛇压掉了，知道不？天天的，我都是为了你的生命安全着想的。好好待着吧，在路上的感觉是真舒服呀！你看，走累了，咱们就停下来休息休息，休息够了，咱们继续往前跑。这感觉啊，这逢天有多爽啊！哈哈哈哈 ，beautiful， 嘿嘿嘿，实在啊，心情都好多了啊。外面下了好大的雨，开这3轮车呀，就是下这种雨的时候，感觉有优势，感觉舒服了。雨还下的不小了，好长时间没有遇到下这种雨了，非常实在啊。快到东南县城了，堵车了。原来是运输风力发电机叶片，不知道有几辆车啊。这玩意占道呀。